气了吗？他在定。我们要来开始喽！我要来敲锣打鼓打你们的乐器喽！今年奖杯，有没有准备了？预备，准备喽！选一个第二块的，这一次我要给第二块有机会。秦娜吗？哇塞，秦娜第二块很强，不错。好，其他人你找到了吗？生活习作第二十八页，生活习作第二十八页。老师，我不知道 YouTube 是什么。第二十八。YouTube 就是平常看影片的地方。老师，这个存在 YouTube 上面呢。来，我先给你们看 YouTube 在哪里，我传给你们看。来，等一下，我们来写题中，我们每一天的课都会传到这里哦。来，给你们看 YouTube 在哪里。走开啦！你点进去，你后面一定会有一个。红色的方块有一个三角形的图案，这个叫做 YouTube。YouTube 里面有很多网页的游戏，不是游戏，是讲什么？有很多很多人创作的影片，有很多人创作的影片。对，那呢，你只要打桃园市复兴区介绍国小这一个账号，这个频道就是我们学校的频道。点进去之后呢，这个播放清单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，这个播放清单，它就有所有我们学校的课。那有一年级、二年级、三年级、四年级、五年级、六年级，每一个班的课都有这个。这是就是第一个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一年级的课程，这就是你们那时候上课的。好。好。一开始呢，我们昨天呢，我们上了这边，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有多少元。平常啊，生活周边生活的时候，不可能只有你只。那你看呢？这边旁边的就有一串，这边从五月十日0510，就是五月十日开始。五月十日第一节数学课，五月十日第一节数学老师的本土语课，体育课全部都有上传下上去。那你来看一下，像是昨天的国语课好了，昨天的国语课，这就是我们的国语课。这里的数学也是我们的国语课。说你不知道，今天是我做的生日，你不知道。所以啊，如果你看，老师会
很清楚，所以像苏雅他觉得在网络上，谢谢那网络上他就觉得很清楚。那如果你在那里边写边玩，像那个李宁，他就会说，哦，一看就知道李恒宇上课的时候没有开镜头，把镜头关掉了。我们说的都是真的，对吧？那你如果在那快乐的玩玩笑了，被你骂过。好，那这一天是你们全部人都很认真上课的一天，有印象吗？星期五，有，一定有。不可能会没有的，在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对的。关到了，哎呦！所以每天的课呢，都会上传这个叫做 YouTube 频道里面。哇！哎呦，头发！它在那个搜寻的地方，打头文科敖陶于安元氏，卷舌的氏，四声，介寿国小 G E A。介四声，介诗欧寿国歌乌欧国西瑶小桃园市介寿国小，你就会找到这里，找到这边，那你就可以来上课了。如果你的那个电脑啊，突然上课上到一半突然有问题了，或者是你在哪里，譬如说圈词没有听清楚，那你就可以赶快回去找上课的时候的影片。你就可以回去找上课的影片。那通常老师，嘿，你说也可以找。最后一个是什么啊？这个吗？嗯。我现在讲话，你开突然分心，我等一下再回答你。你害我快要忘记你刚才在讲什么了。我也是。你也忘记了，因为你只想讲你自己想讲的话，打断老师。来，我说你如果。忘记了那一天上的课，突然数学不知道怎么写了，你可以重新回去看上课的影片。譬如说你国语圈词突然有哪一个词没有圈到不确定的，你可以回去找影片。通常老师那一天放学就赶快上传了，如果老师在忙很忙很忙的话，那通常不会超过明天，明天也一定会上传完全部，所以你可以回去找这个影片，打完之后就是找一年级的课程这边，就可以看到所有我们上过的影片。你现在要回去看也可以，连跳舞的影片、健康课影片也可以。所以我说，你们跳舞的时候啊，有人乱跳啊，那个突然裤子没穿，你突然站起来的。被我录下来哈，如果老师后来没有检查发现，我就不会帮你挡起来了，就会直接上传了。所以你在上课的时候啊，一定要记得穿好你的衣服。对，上次我们班就有人没穿裤子在那边上课，所以老师上传影片的时候就要特别去把你擦掉，把它盖起来。我在讲谁？有人那个人知道吗？我那个人知道吗？你也没有穿裤子啊、哦。苏雅米露的，苏雅米露的老师有把他挡起来，可是我不希望再发生一样的事了，好吗？哎、欸，不是了，还有一个女生也有啦，不讲而已。来，现在呢，我们要来一起看一下《生活习作》第28页，你们翻好了吗？翻到了吗？好，我们一起来看哦。5月5，庆端午。他说：“你想吃什么口味的粽子呢？请贴上广告单上面的粽子图片和同学分享。”那老师没有请你们去找粽子广告的图片，对不对？你们家里有粽子广告单吗？我没有喂、欸。好，没关系。可是我最喜欢的鞋。老后我们先可以先空白，那你们如果有喜欢的粽子你可以画在上面哦。好，那你来看一下齁，这个粽子老师搜寻给你们看哦。这个
尤其是在端午节的时候，有很多店家会推出粽子的产品。如果你去 Seven 啊，去便利商店，也会有看到很多粽子的广告传单。我最喜欢第六个。老师，我刚刚有去那个上学，我真的看到了。很好。我真的看到他们，我们上课了、欸。很好，所以如果你没有上到课，一定要去看。老师，我刚才搜寻到你。林子爱，你跑到哪里去了？林子爱，罗丽婷，赶快回来。手机、啊、是不好意思，我刚不小心关掉电话。好，没关系，赶快回来就可以了。影片，你已经画好了。好，那个如新说他已经画。老师，我还没画好。好，没关系，这个是你之后再画。你只要告诉我们，先告诉我们你喜欢哪一种口味的粽子。你喜欢甜的？我喜欢咸的。你喜欢咸的，那你就在咸的这边打勾勾。然后还有肉。甜的就在甜的这边打勾勾。我很喜欢肉，还喜欢。你喜欢什么口味的打勾勾？还有红豆泥。好，现在呢，我要请同学来分享。同学们呢，因为我们现在在线上没办法很棒的及时分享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习作他又来画画了。来，亲爱的，你有没有很喜？有人很喜欢吃粽子吗？我是很喜欢，可是没有办法体验。一飞蛮喜欢的。来，第二十九页，生活习作第二十九页。那逸飞，你还可以当我们全班的好同学，告诉我们你喜欢吃什么样的粽子吗？我喜欢吃鲜的，还有加肉。我们的二号同学，来，你们可以一起写二号同学、哦、那等下逸飞，然后写另外一个人的。然后是，老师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粽子。来来，可是我二号同学，那你二号同学，你喜欢粽子里面有什么料呢？哎呀，煎的肉，然后或是甜的红豆泥，然后是咸的花生，然后甜或是咸的蛋黄。咸的就放蛋黄也会很好吃哦。所以如果是咸的粽子，你喜欢有肉的跟有蛋黄的粽子。我要访问那个最不那个小猴子，就是李文恒女。你不能讲人家是小猴子，因为他一直刮来刮去的、啊、你有没有看到？一个刮来刮去、荡来荡去的天恒宇小姐。啦啦啦！我们要访问你了，来，恒宇小姐，你五号同学，来，请问五号同学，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粽子？哎，等一下，可是我这边已经。我上面已经有五了，要访问下一个了。他又还没回答，你怎么访问到的？恒宇同学，打开你的麦克风。哎、欸，我真的觉得你像小猴子了，你不要再爬了，好不好？在上课。他很爱爬。五号。我还是刚刚访问他好了，都没有坐地。那我要访问啊哈，我要访问那个。谢元硕小朋友，可以吗？我们来访问谢元硕小朋友好了。好，谢元硕小朋友，你打开麦克风，来，我们要改成一号同学了。好，太好了。来，一号同学，请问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粽子？咸的。你也喜欢咸的？哦，跟我一样。咸的，你喜欢什么？包什么内容？包什么东西的？肉，包肉的哦，跟逸飞一样，也跟我一样。还有吗？你还有喜欢包什么东西的吗？花生，花生，哎、欸，不一样咯，我也喜欢包花生的，蛋黄的也好吃。我喜欢，老师，咸的像刚才的口味一样。对，然后跟咸的兄弟。我们帮忙访问一下我们班的两位同学哦，你可以选一位同学的，把它写在上面。我们访问这些同学的，我很想访问。好了，停了，一飞，先这样子就好了。接着跟着赶过那个哟。甜的粽子吗？那有人喜欢甜的粽子吗？我不喜欢。你喜欢甜的，来，你喜欢。
我喜欢。好，恒宇，来，我想问你，恒宇，五号同学。恒宇喜欢甜的粽子吗？对吗？好，来，恒宇喜欢甜的粽子。马拉松，姨妈妈说，你喜欢甜的粽子包什么？姨妈，说话声音啊。谁在唱歌？我妹妹啊，在那姨妈拉露苏，姨妈拉露苏。请他关掉，请他哎，请你关掉，关掉他自己的歌声。李恒宇，大家在等你，在访问你，拿一个大明星。我打算讲大嫂。哎，恒宇，我们拿说，那你就去房间住。包什么？去房间吃。房间上。李恒宇，请你坐好，你那个声音真的收不到，听不到你的声音。李恒宇，坐好。李恒宇，请你坐好。听不到你的声音啦！我家是放学的哈。来，恒宇回答，你喜欢包什么口东西的粽子？李恒宇，赶快回答，大家等你耶，不然大家不要放学，要把它写完哦。张宇，等一下，等我连耳机。把它关那个，关那房间的了，老师。太好了。好。来，李恒宇喜欢甜的粽子，我们来等他看看他喜欢包什么口味的甜粽子。哎，老师有分出颜色，看得出来吧？我们刚刚访问的同学哦，绿色的是元硕一号同学，元硕喜欢的口味和包的东西。红色是易飞的，黑色是恒宇的，你们选一个人的写就好了。选一个人的填上去。第二个爆抽屉的啦。你喜欢什么？包什么东西的粽子？你买来的是你的啦。香菇。包香菇的，那是甜粽子有香菇吗？有啊。粽子有没有香菇？甜粽子当然有香菇啊。甜粽子没有香菇。我要咸香菇。我喜欢咸，我喜欢甜的。那个啊，你喜欢甜的。就是黑格啊。请那，哎，不是请那，魏婷喜欢甜的。我也喜欢甜的。你也喜欢甜的，好，喜欢甜的。我也喜欢甜的。我是也喜欢甜的，那喜欢甜的人，你们喜欢里面包什么东西？花生。花生，哦，花生可以包成甜的。红豆泥也可以，也喜欢包这个。红色的是喜欢甜的同学，所以八号啊，不停啊，十一号喜欢甜的，好，你可以写起来。我喜欢吃甜的。好，你也喜欢吃甜的，二岁十号也喜欢甜的。黄琪娜喜欢里面包什么？老师，黄琪娜跟我一样哎、欸，真的，他喜欢红豆泥和花生，哎、欸，不错哦。因为都很好吃。李恒宇，你开那两台，我全部都喜欢。你那两台可以关掉一台吗？我要退出其中一个了。我开什么台，他就会。因为你开两台，它就会声音杂音很多啊。来，真的不见了。那他就不知道答案是什么。等一下我明天就要检查这一份。来，说一说和家人讨论之后，你们决定今年要吃哪一种？爸，和家人讨论吗？我没有，没有。那你们今年吃什么粽子？有些今年有吃粽子吗？啊？我有啊，今年还没吃啊。有人已经有吃过粽子了吗？我有吃了。你有吃了？你吃咸的还是甜的？咸的。咸的。黄色的猪肉。老师，我们是肉跟那个猪肉跟那个什么？蛋黄的，蛋黄的。
好的好的。那个，齐娜，你们吃什么的？猪肉跟什么啊？有包肉的。小猪已经在哭了。红豆。他哭了。他红豆的。猪肉跟红豆。我的 Switch BBQ 了。嗯。萝莉体，我们在上。因为我们家客户来。对。来，再来下一页。啊。我们刚刚呢有唱过《过端午》这首歌，对不对？那你们来看一下，拍打下面图谱的节奏，选一个节奏来当它伴奏，好不好？来，第一个节奏你会拍吗？第一个节奏，长、短、短、短。
老师，我也是跟他一样。佳佳。Hello。我跟他不一样。老师，我是。好玩。好啦，四个啊，这样，拔头，OK 啦，我是长长，我是短短。我是短长短长，我的是六个的。我是短长短长，我是这样子。短长短长，所以可是他的贴纸一张会有两个短啊。什么意思？听，二。我不知道怎么弄。老师，我要换一个新的了，我换成六个了。老师换我了吗？还没，你先等一下。琪娜，你可以先把你的贴纸拿到镜头前面给我们看吗？来，琪娜贴的叫做短短长，短短长，所以它的正确拍法应该是这样子哦，短短长，短短长。哎，没错，如新拍的是正确的。来，琪娜，你再拍一次。老师，短长，短短长。你看我的那个上面在左边，就是这样，就会看到我一个小女孩。我知道，你叫贝琳达对不对？妹妹，你要当一年级了吗？那你要写作业哦。子爱妹妹，你要去写作业。他们幼儿园就有作业了。作业你要跟着写。他好几天都没写完他的作业。到底在干嘛啦？你幼儿园也有作业啊，去写你的作业。现在是一年甲班在上课哦。啊？一年甲班在上课，不是幼儿园在上课。我。来，再来换元硕。应该刚刚还在吧？做了一段节奏，来，我们请元硕来拍拍。原来在，还在哪里？他在哪里？对呀。先把一个结局嘛。重新，打错。打错。爱我的话，你莫回答。Hello。好。你那边爱我的。好了。哎，我觉得谢元说这个节奏不错听哦。那一菲，你有在？一菲，你在吗？快打握笔了啦。一菲，林子安，为什么我们要看你的脚啊？这不是我的老师，我在练习。如果可以，我想要你对我们好点。长短，长短短长。欢迎的师傅。礼拜一、礼拜二、礼拜三，短短只有两个。
那个。那哦，对。长长短短长长。麦克音。跟你的心情。嗯，对。好了，老师好了。那我没笔。好吧，老师。我在那敲。好了，老师。他没办法敲。最高分呢。这个二十四高分耶，好，那你也只能抓一只啊，
它只有变少了一只，可是还有很多。所以呢，保持环境的干净整洁是更重要的。来，请你先把它勾好，我等一下要问答案是什么，什么是正确的方法哈？你勾好了吗？没事。林子爱、罗丽婷， okay. 你们三个到底在做什么啊？都已经要放学了，还有他妹妹啊，一直在后面啊。来，请你们勾好你们的答案。勾完了，勾完了哈。好，来，请问第一个，倒掉盆栽里多的水要勾吗？要勾吗？是正确的吗？是好方法吗？正确吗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哎，哦，不知道。来，正确要勾，我们来勾起来。老师，你直接。好啊，那你把开完的时候，老师你再打开啊。可以，我们再来一起对对看答案。再来第二个，田逸飞是你吗？还是谁？谁在敲？来，再来，把水桶倒着放，要勾吗？也是萝莉在笑。把水倒出来，就不会有水留在盆那个桶子里面，不会积水。是萝莉婷。有，萝莉婷，安静。不会积水就不会有蚊虫，所以我们把它勾起来。第三个，关好纱窗，对吗？对。其他对吗？关好纱窗你也有勾，好，我们把它打勾。没错啊，有纱窗，蚊子就不会飞到屋子里面了。第四个，垃圾包好再放入垃圾桶。对，要包好再放进去，对吗？对。恒宇对吗？对。恒宇对吗？我们念到第几个你就点头？第几个？第二个，我们只念到第二个，乱说。都不知道在点头什么，你到底勾了没？李恒宇，打开麦克风，回答多少？李恒宇，我们在等你哦，不要再动来动去了，打开麦克风，打开麦。你打不开吗？来，我们念到哪里？部分象棋在一楼。念到第三个。不对，我们才不是念到第三个，我们在念第几个？六。来，原先我们念到第几个？第四个，第四个，李恒宇听到没有？第四个，来，李恒宇念一次。OK， 哪里有四？哪里有四？第三十七页，第四个。第四个是什么？快点要被你用完了，二十二天送你了。田一飞，你该回来了。老师，我手机剩两趴了。你先充电。好，再放。是不是我没有充电器？没有充电器。好。是萝莉婷还剩十七。爱的笑容，美丽的爱。现在我们的时间，现在是不是手机都要没电了？乐乐，我的 iPad 也是快没电了。功课国语练习簿30到31页，
复习82、83页，最后可听写，请你们要记得。好，现在放学，拜拜，老师再见，姐姐再见，大家再见，大家明天再见，再见。